他是毛主席的后人，和主席共用一张脸，却违背了伟人的遗愿，不但下海经商，还仗着毛主席的名号赚得盆满钵满。可老百姓非但不怪他，还说如果不是他，将会给全中国带来一辈子的遗憾。他就是毛小青，正是因为他，毛家菜才能够最终发扬光大。可有人却对他恶语相加，只因为他做了一个违反毛主席遗愿的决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欢迎百度搜索毛小青，了解更多历史故事，在这儿点个三连，精彩故事马上开始。1996年，北京市中心出现了一家名为毛小青美食城的店面，刚一开业，店家便打出毛主席饮食菜系等一系列招牌，吸引了一大波食客蜂拥而至。在那个年代，中国各个地区的美食尚未实现完全交融，就连北京这样的首都城市也并没有太多外地餐馆前去入驻。因此啊，在毛小青美食城开业之初，好奇的食客将店铺围了个水泄不通，特别是在店家打出毛家菜的招牌后，前去品尝的食客更是车水马龙，大家都想看看那个曾经让毛主席都交口称赞的菜系究竟能有多美味呢。面对热情的食客，美食城的老板娘也信心满满，打下包票，并向食客们保证一定会让他们吃到原汁原味的湘系美食。要知道啊，在北方还原湘系美食本就是一件难事儿，更何况伟人早已千古，想要出售他最爱吃的美食，显然啊就更是一件难事儿。难道说这场宣传从头到尾就是商家的噱头吗？其实不然，在成为美食城老板娘之前，这个叫毛小青的女人其实还有一个叫毛泽莲的父亲，万人敬仰的毛主席就是她的伯父。虽然与伟人仅有两面之缘，但在那个为毛主席至上的年代，毛小青的身份无疑成为了他走后门的最佳助力。可让人意外的是，毛小青并没有靠毛氏后人赚取经济收入的念头。上世纪90年代，因为政策调动，毛小青接触到了餐饮行业，并发自内心的喜欢上了餐饮业。在弟弟的介绍下，毛小青这才来到了北京，打算以韶山美食为切入点，开始建造自己的美食王国。虽然对下海创业并没有太多信心，但是为了将毛家菜发扬光大，毛小青还是咬牙踏上了这条餐饮路。在新店开业之初，为了能还原毛主席的口味，毛小青还将曾给毛主席做饭的厨师请到店里，两人共同研究出了一份食谱，光是家常菜的做法就足足总结了几十种。考虑到不同地域啊蔬菜的口感不同，毛小青还专门雇人从湖南运来新鲜的蔬菜，力求保证食材的原汁原味。而在接下来的宣传环节，毛小青那张长相酷似毛主席的脸更成为了美食城打响名号的有力招牌。冲着毛家菜的宣传，不少食客纷纷走进店里，色香味俱全的菜肴很快让他们食指大动。自此之后啊，毛小青美食城便在北京站稳了脚跟。不过让人意外的是啊，在销售额直线上涨的黄金期，毛小青却从未用毛氏后人的身份为自己进一步扩大影响力，甚至在有食客认出他时，毛小青也只是淡然一笑，表示韶山的毛姓有很多。1994年，在听到天安门附近的饭店正在转租后，毛小青极富魄力地将饭店接手，并用短短6个月的时间让饭店起死回生，并顺利地扭亏为盈，创造了业内叹为观止的商业奇迹。直到今天，毛小青已经在北京开了8家连锁饭店，而有关毛主席事迹的宣传教育也随之如火如荼地进行着。对于他而言，传承毛家菜固然重要，但比起商业价值，将伯父心心念念的红色教育落实下去，才是毛小青美食城存在的最大价值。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欢迎大家给我们的视频点赞评论加个关注，我们下期再见。